老铁，还是我。OK，兄弟，今天来到了安徽宣城在下2024年瑶池钓杯，瑶池钓啊，有没有今天？钓实了，钓到没有啊？到库了，不可能吧？我看很多啊，有巨物吗？黄皮，我靠，咱们俩跑这么远，你钓黄皮啊？那得比尾数啊！你对得起我吗？你搞技术，你能不能对得起兄弟们？我靠，不可理喻啊！你简直几个月了？几个月了？几个月了？明年请你喝喜酒，好吧？别这么说，兄弟们，河里面有这么多螃蟹呢。开点料，兄弟们，天快黑了，鱼形不明，蓝鲫青春版现行，大鱼小鱼都能钓，没准螃蟹能钓上来哦。鱼竿用的5.4米刻有金牌大综合，主线2号，子线1.2号，目标选个2克的，就想钓点奇怪的鱼种。搞个拉饵，先抽500竿，高里头。哦，哎，翘嘴吧这是？